大家好，我是八角。今天说三件事情啊，前面先说一下中国是又怎么吃我们台湾豆腐的，中间部分来说一下下个礼拜台风将至，横扫台湾乃至福建，那来聊一下中国跟台湾的不同做法，最后再聊一下圣上亲自出来辟谣打脸所谓的中南海听床师。好，在昨天啊，来自我们台湾高雄的尼布恩合唱团啊，在纽西兰夺得世界合唱赛冠军，结果上台领奖的时候啊，台下的中国队跟中国小粉红啊，个个喊 China 中国台湾呐、啊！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下这段影片吧。看完大家有没有觉得非常暖心啊？哎，台湾得前三就啊，他们是中国的，中国台湾的没得名啊，台湾的别来蹭，烂死了，破破烂烂的，连个前三都拿不到，我就觉得很好笑嘛。你说台湾队拿的那个啊，国民党的党旗加五个奥运的那个旗帜，这个是中国国旗吗？这个是你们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五圈红旗吗？啊，五圈白旗吗？那不是的话，为什么你们的中国台湾队是拿这个，而不是像香港那样拿自己的区旗，就是平时插在政府前面的那一支旗子，对吧？而台湾的行政机关上并没有插那个奥运五颗圈圈的，你不觉得这个就逻辑不自洽了吗？再来，香港队跟中国队夺冠的时候播的歌是什么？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歌。那台湾队得奖的时候并不是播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歌，而且香港它是一个特别行政区，台湾按你们的逻辑它是一个省，所以在你们开两会的时候会有一个叫做台湾省代表团，而不是香港特别行政区代表团。所以你们先去自洽一下，台湾到底是属于省还是属于特别行政区，就是你们有时候在这方面是非常的错乱跟分裂的。好，还有一个小粉红在小红书上面表示，我去日本旅游遇到台独啦，进去一家和服店问这个老板，咱们都是中国人能不能打折，老板摇摇头说我不是中国人，我是台湾的。刚开始我没多想，以为他只是强调他是台湾的，后面啊我又再次问到说你是不是中国人呢，老板娘说我不是中国人，我是台湾人。我靠，真的牛逼啊，怎么能这么大言不惭的说出这句话呢？你根本不配当中国人，你说人家是台独，人家也不承认他是中国人，然后你想逼人家承认是中国人，你最后又说你不配当中国人。其实很多状况是这样，当你听到啊人家问你是不是中国人的时候，大概率就是要吃你豆腐了。不管你是不是中国人，他就是想要从各种的情绪价值去勒索你，让你提供他情绪价值，如果不是的话就是问你可不可以打折，问你可不可以讨便宜。即便是在海外的中国人遇到这些小粉也都是这样的套路。而最近呢，英国正在举办世界数学邀请赛，那各个国家的代表就会上去举自己的国旗嘛，而台湾跟中国队同样都举着自己的旗帜，中国队举了五星旗，台湾队举了青天白日满地红的旗帜。诡异的就是台湾队就紧挨着中国队，而中国队并没有强迫台湾队不准拿这个国旗，反而是跟旁边的俄罗斯代表在争风吃醋。哎，因为你挡着我，所以我要挡着你，那你又挡着我，我要再挡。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下这段搞笑的画面。国队是不是搞不清楚那个是俄国的国旗，是你爸的国旗啊？你可能以为那是荷兰或是法国的国旗，对吧？殊不知那是你爸国的国旗啊。看来啊，中共忤逆爸爸的罪行啊，在今年啊，俄罗斯的各种外交部长啊、国防部长啊，甚至俄国的代表团啊，又要到华访问，然后再跟中国继续索要更多的军购、更多的钱粮了，继续卖这个天然气，扩大加重合约，扩大石油的金额，比国际定价还要高的金额再卖给你们。这个会场上只有这两个集权独裁的国家在互相的争谁的面子应该摆第一。如果小粉红你这么爱争，我建议你啊，把那个外东北拿回来，库页岛也拿回来，贝加尔湖肯定要拿回来。贝加尔湖作为你们自己说的中国曾经最大的淡水湖啊，是中国的骄傲，现在却被俄罗斯拿走了，讨回来啊。俄罗斯在他们的小学教材里面也说了，贝加尔湖自古以来是属于我们的，还有写了一个神话，然后来加强俄罗斯人对贝加尔湖认为这个东西，这个湖面自古以来是属于他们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是老祖先留给他们的，要不要拿回来？如果连贝加尔湖都拿不回来的话，你有什么能力打台湾啊？贝加尔湖可没有跨海相连哦。我是非常期待能够再次看到长津湖2024版，
我就要看这个贝加尔湖冰雕脸是怎么拿回贝加尔湖的。好 ，OK， 前面这些搞笑暖心的事情来说完，接下来说稍微一点严肃的事情。下个礼拜啊，台风要来了嘛，要横扫台湾，最后到达福建。那我今天就看到了一个新闻啊，说台湾的翡翠水库预留了35%的容量，就是泄了35%至留65%。那当然，这个取决于台风带来的雨量，跟台风会影响台湾几天，还有台风的规模去决定这个泄洪量。为了下个礼拜的台风提前做准备。而每年的5月份到10月份是台湾的防汛期，尤其是7月份到9月份是台风的旺季，避免上游突然大洪水，降低下游的洪峰流量。台湾因为有这个天气预报，所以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应对，把这个天灾降到最低。但是中国呢，是没有气象预报吗？中国连月球都有探测器了，为什么天气预报中国测不准？肯定测得准嘛。那测得准也知道说下个礼拜这个地区又连3天连2天的大暴雨，为什么中国的水库蓄洪量保持在 80% 以上，然后又趁着暴雨中同步泄洪，再跟民众说，你看如果不泄洪的话，我的水库就会决堤，一旦决堤啊，你们就不是淹2-3层楼了，你们就是淹10层楼了，所以要不要让我泄洪呢？哈，民众说，哈，为了国家，为了我们自己啊，以小换大，那我当然是牺牲小我完成大我啊，现在被泄洪只淹2层楼啊，所以我肯定是支持政府的做法。但是灾难真的来的时候呢，很多人就会把矛头指向居委会，指向我家的物业，你这个物业为什么没有把水挡住，对吧？害我们家地下室，害我们家1、2楼都被淹了，我们整个大楼的供电供水都毁了，物业要负责啊！抗议物业，是物业的问题吗？最大的问题不就是政府吗？但是中共成功把这个矛盾甩锅到民间之间，互相去批斗，政府继续赚蓄洪的水库发电量，继续赚灌溉费用。我们可以看到2023年中国水力发电量啊，同比2022年成长了21.8%，所以这就是我说的，中国如果某个地区水库越多，那它的灾情就越来越大。你有没有发现这3-5年啊，中国的水灾的情况变得是越来越多，越来越大了，是吧？一年比一年夸张了，因为你们的水库量。那这些资料来源啊，都是从中国的国家统计局来的资料。我们退一万步来说，假如中共真的学台湾了，我知道下个礼拜会有暴雨，我把我的水库慢慢分天分批泄洪，保留到40%、50%的水库量，不至于说暴雨中同步泄洪。做不做得到？绝对做得到啊！但是做得到付出的代价是什么呢？中国可能一些城市、一些农村地区会缺电。因为你提前了1个礼拜泄洪，那就代表你某些地方会缺了快1个礼拜的电。看哪些地区的电量分配是从水库来的，那那个地方就会开始限电、缺电。那我们可以发现，上个礼拜中国很多地方啊，从东北到广西，从福建、山东一直到陕西、新疆，很多一些农村的城市啊，或是一些县级的城市，甚至大城市。不分区域都限电，限电有的3个小时，有的5个小时，有的甚至3天。那这些证据都在我这支影片里面，有各种网友的微博留言截图，大家可以发现这些时间点都配得上泄洪的时间点。所以一旦泄洪了，那很多地方的区域就开始限电。所以这证明了什么？中国的电力是不足的，中国才是缺电大国。中国是一个没有小动物都可以缺电的大国，所以它必须在暴雨中泄洪，它不能提前泄。我们看这个图表，占比中国发电量最大的还是来自火力发电，水力发电是占其二，所以拿掉这个的影响还是蛮大的。我们还可以发现2020年跟2021年中国不是拒买了澳洲的煤矿，转而弄品质更低劣的煤矿吗？那个时候中国是不是出现了各地大缺电的情况？因为来自你的火力发电，所以很多东西都是一层一层的往下去看，最后可以发现是中国的电力分配系统有问题，所以导致必须在暴雨中泄洪。而现在连东北的辽宁沈阳啊也都开始淹水了。所以我们可以发现啊，中国从今年4月份到7月份至今啊，南北向从广西一直到辽宁，中间的河南、河北、湖南、湖北、山东都淹过水，东西向福建、广东一直到陕西、四川也都淹过大水。所以这真的不是地方政府的问题而已，而是中共的政策跟治理能力出现了非常大的问题，而这些都是一些天灾没有来的时候大家看不到的。
那这个问题该怎么去解决呢？就交给广大的14亿中国人民去好好思考，要怎么去监督你们的政府，怎么解决这个问题。那影片的最后来说一下，7月19号，越共的阮主席不是过世了吗？习近平在7月20号就率队出席了越南驻中国大使馆举办的跨国告别式，这个就让非常多的中国反贼啊破防。哎呀，你怎么亲自出来部署辟谣了呢？阮主席在等着你呢。你今天来参加是来观摩的吗？我们可以看到，习近平还亲笔签名写上了追悼的文辞啊，这个字啊，真的是非常的漂亮哈。那就开始有一些海外的反共大 V 啊，就说嘿，这个习近平啊是替身，从何得知？你看习近平的签名跟以前的签名不太一样，其实我看不出什么不太一样，都很丑了，甚至可能越来越丑了。但是我们追回到以前习近平写这个毛笔字的时候，就可以发现他的字从来没有好看过。那个时候他可是跟胡锦涛一起写的挽联，胡锦涛写的大气凛然，习近平写的是什么东西啊？小鸡吃米图啊。那还有人说习近平啊是满脸横肉，结果到越南大使馆的时候呢变得比较消瘦，对吧？你看皱纹的角度都不一样，皱纹的皱褶不一样，耳朵的位置不一样。我跟你各位说啦，在不同的相机、不同的镜头、不同的焦段、不同的光线、不同的手机品牌还有角度，都会呈现不一样的变形扭曲，这是一个很正常的现象。那还有人说，你看习近平跟他的幕僚在越南大使馆拍照的时候，下面有一个蓝色的叉叉，所以啊一定是 AI 合成的。我跟你各位说，身为一个曾经的电影系本科学生啊，这个叉叉叫做 MA 点，标记点，是给演员还有摄影师瞧的站位点，因为那个站位点拍起来是最好的，抓焦距也很快，通常会出现在影视作品中或者是舞台剧表演中，还有一些重大的场合会议拍照的 MA 点，所以这不是什么 AI 合成的 MA 点。再来，越南方的记者还有大使馆人员也有拍下习近平当天的画面，我们可以发现两边的画面习近平的脸长得不太一样，那只能说明什么？中国记者跟中国释出的这个报道，习近平的光有特别去调过，有特别去修图过，而越南这边的就是原图直接输出。这不代表习近平他是一个假人，他是分身啊，对吧？只是证明了他爱美嘛，他有修图嘛，就这样而已嘛。我知道很多人都讨厌习近平，甚至被习近平间接的破坏过，尤其是中国的反贼，你们不要把这种愤怒跟仇恨变成这个谣言，变成阴谋论，这样对我们反共圈没有任何的好处，反而会降低我们的公信力。而我也知道你们心心念念的盼着他早日去追随阮主席。那我们退一万步来说，现在身上走真的对中国是好的吗？我其实有另外一种观点，习近平他才是最反共，他才是加速共产党灭亡的人。如果他在任务还没达成之前他走了，中共突然停止所谓的倒行逆施，继续养精蓄锐，那中共这个体制他是不会亡的。只要他不亡，就没有办法走向民主化的一天，没有办法民主化的一天，这些破事迟早会继续上演。你们盼的是一个好皇帝呢，还是盼的是一个好的制度？而这个制度它是有制衡的，但是中国现在的制度它是没有三权分立，更没有五权分立，也没有互相制约的权力机构所在。这个小粉友你们应该不反驳吧，不然你跟我说说你们的司法独立跟财产官员透明在哪呢？好了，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喜欢记得订阅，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我是八宝小姐，拜拜。